进入我们的第一环节，智力考验大比拼。范叔先回答，来。我白站起来。啊，范叔，哎，请听题。嗯，远看是条狗，近看是条狗，打它它不走，骂它也不走，一拉就走，什么狗？死狗。你看看。好，远看是灯笼，近看是灯笼，灯笼是灯笼，浑身是窟窿，请问是什么灯笼？破灯笼。哎呀，太棒了。第三题听仔细喽。远看巩汉林，近看洗脸盆，又像巩汉林又像洗脸盆，请问是什么？巩汉林端个洗脸盆。呀，等等等等等等，爸，你是最棒的。你这么难的题都答上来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没谁了，你就是冠军吧，厉害。哎，你看你看你看那个模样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巩汉林端了个洗脸盆你就乐成那个样，他要端了个洗脚盆你是不是把水给喝了？哎呀，王叔，你就是看我爸答对了，你这是嫉妒，赤裸裸的嫉妒。什么叫赤裸裸的嫉妒？你才赤裸裸的嫉妒呢！你不嫉妒也赤裸裸，你赤裸裸，你赤裸裸，你赤裸裸。两位拉拉队注意一下自己的形象，这衣服都穿着了，聊什么赤裸裸呀？那个好了啊，闲话少叙，来，王叔，请听题，问。有一种动物，非熊非猫，熊猫，非熊非狗，狗熊，非驴非马，骡子，答错了。娃娃什么娃娃？你过来啊！非驴非马不是骡子是什么？是蛤蟆。是。那怎么能是蛤蟆呢？那蛤蟆是驴吗？不是。蛤蟆是马吗？不是。所以非驴非马是蛤蟆。照你这么说还是大象嘞。那还是屎壳郎呢，你也没说呀。对不对？对耍赖啊。没有，我跟你说，就这样的题我出一个你也答不上来。不可能，我是中华小题库。听好了，你说说雾霾天大伙都戴口罩，但是你戴没有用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肺活量太好了。对，不对？那为啥呀？因为他脸太长盖不住。哎，那个别人身体攻击这不好，不好，这不好，干嘛呀？攻击我？我无所谓，无所谓，好不好？啊、来，我接下来我要骄傲的宣布，嗯，范叔第一环节获胜了。耶、yeah! ！哎。太棒了！太棒了！冠军！要叫我获胜，我都觉得丢人呢。这什么破题呀、啊？谁不回答？绑个饼子，狗都能答上来。我跟你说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好，那接下来进入第二个环节，生活考验大比拼。说，当当当当当当。哎呀，你这个作业做得好啊！当然，这都用音乐不都不行。哎，漂亮漂亮，好，干得好。那么说，水。是人的生命之源，说人要把这一整瓶水喝完需要多长时间，请答题。范叔继续答。刚才他举手让他答，我站起来不让他，站起来就让你想想我是怎么戴的口罩好不好。爸加油。喝这瓶水大概需要20秒。请演示。来吧，好，计时开始。差不多了啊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3、2、1，太好了，刚刚好，刚刚好，底下都是街坊邻居都帮查，刚刚好20秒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你都代表了吗？那还帮着查呀？就那么点水，20秒，我10秒。你10秒能喝完？当然了，请上水。当当了，当当当当，请演示。哎呦我
天哪，你挺有劲儿。我随我爸。观众起来了，我知道。我喝吗？我这么大岁数，喝完我不飘起来了？我喝不喝？这都是些什么邻居？这都是不就为了叫老范高兴吗？我喝，叫他高兴，对不对？哎，老范呐，来，叫你高兴，计时开始。啊！停！你彪啊你啊！不是一块儿吗？你什么来玩我吗？我来，我说你什么来玩你啊？不是，那个我发现他们这是玩我呢。没有，谁出的主意？谁想的这招？哎呀，这个女，你们什么意思啊？你们是不是看我昨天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以为我憋气窝火，心里不平衡，我嫉妒，我恨？不是。我说实话，我是老跟他较个劲，那是我一直把他当榜样，我恨我自己，我怎么就追不上他。昨天还跟他弄了个并列第一，我跟你们说句实话，昨天那也是他让着我，他要不让着我，就凭我能跟他并肩站在一块儿吗？他一天跑步健身下棋健脑，我是管不住嘴迈不开腿。要说健康，我就是个康心大萝卜，我是康，他才是健。我老范你也挺健。你健。行了，你们俩都挺健。哎，不是，你们俩都挺健康。行了，我看明白了，其实咱爸和王叔心里啊比谁都豁达。对，拿我们当什么人了？你这二米粒儿心里不健康、就是、啊？对，我不健康。你爸看您跟王叔能这样，我们就都放心了。对，都放心了，没事了，烟消云散了，是吧？行了，于小平，你赶紧回去吧，让人吃饭去了，你回去吧。别的我忙活半天了。上面。好嘞。哎呀，嗯，老香了这面啊。哎呦我天、嗯！哎，范叔、哎，就这面啊，我跟你说哈、啊。哎呀，行了，老王啊啊。这是我特地叫我们家大米粒儿给你擀的面条，哎，我家里做的米饭还炖的鱼，我回家吃啊。那吃什么鱼啊？你属猫的、啊。我爱吃。你记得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今天礼拜几？32号，礼拜八。这个院子那么大吗？今天是你生日。什么？今天是你生日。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我问你小子，咱们俩在一起都一辈子了，好几十年了。说句实话，我每天都把你放在心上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你孙子又不在家，我能不把你的生日挂在心上吗？老范，哎，我真没想到你比我孙子还孝顺呢。你别鼓掌，他说的这叫什么话呀？还没想到我什么时候不比你孙子孝顺呢？真孝顺。哎呀，范叔王叔啊，真的街坊邻居们大家都看出来了吧？啊，这对老哥俩肩并肩走过了几十年啊，啊，他们之间有碰撞，有火花，啊，但那火花都是擦出来的，都是他们多年的友情啊。现场所有的街坊邻居，让我们拿起掌声，共同祝愿二老健康长寿。好。
给吃了？再不吃都多了。哎呦我这。